好欢喜啊，好欢喜啊，快不认识了。不认识了，来个日本人。对呀、啊。谢谢你，其实非常重要，因为你是情人节。为什么说就是情人节？哦，我跟他讲，他忘记我上次也都没做的时候，我忘记今天这个日子。谢谢你，今天情人节。我还没有爱。只是我们而已，这样子。